大家好，之前我们用 AnimeDev 来生成视频动画，像3060的显卡用来生成视频的时间，比如生成1280像素的视频的话，它会使用3个小时的左右来生成差不多8秒的视频，这样用来研究和测试是太浪费时间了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可以使用 AnimeDev Lighting 来非常快速的生成视频动画了。那它怎么样来达到非常快速的目的？它就是使用非常少的推理步骤，只需要2步、4步或者是8步的推理步骤，加上 CFG 参数为1的选项，就可以直接生成视频动画了。生成视频动画的时间大大的进行了缩减，而且质量也有所保证，和 LCM 或者是 Turbo 模型这些快速生成模型呢，生成的质量基本上能保持一个水平线。这个网址我会分享给大家，大家可以来到这个网址里面去使用它推荐的这些模型。另外，在这里你可以下载到2个 Convai UI 工作流，一个是使用文字生成视频的工作流，第二个呢是使用视频提取骨骼动画，一个视频转视频转绘的一个视频动画工作流。这个网址呢是这个 AnimeDev Lighting 模型的一个测试网址，可以打开这个网址的话，也可以进行一个提示词的一个测试使用，它会生成一个512×512分辨率的只有2秒视频的一个演示版。大家可以选择第2个选项卡来下载动画模型，你可以下载1步到8步的这些模型都可以进行使用，1步的速度是最快的，当然相对的质量呢也是最不好的。你要相对质量好一些的话，可以使用8步的这个模型，下载 Convai UI 的版本或者是 Stable Diffusion 的版本。你下载这些模型呢，当然它也可以在 Stable Diffusion 里面去进行使用的。Stable Diffusion 里面的 AnimeDev 插件就可以使用这些模型。当然，这里给大家说一下，用 Stable Diffusion 来生成的视频，肯定是没有 Convai UI 生成的视频质量好。下载好这些模型之后，你就可以使用官方推荐的这个工作流去进行一个测试。下载好的模型文件，你给它还是放到你的 Convai UI AnimeDev 扩展插件的文件夹里面的 Model 模型文件夹就可以使用了。下载的快速模型主要是在这个节点 AnimeDev Loader 这个节点里面，我们去进行一个选择。选择好 Convai UI 的这个只需要8步的这个闪电模型，然后在后面的采样器设置里面呢，我们在这个推理步骤里面也同样选择8步。对于 CFG 提示词的这个参数呢，一般设置为1，但是设置为1的话，它会忽略你的反向提示词，将不起作用。如果你想将你的反向提示词产生作用的话，可以将 CFG 的值参数设置为2。根据官方的推荐呢，它推荐的是这2个调度器来进行生成。当然，你也可以使用 DPM++2M 配合上 Cross 这个调度器来进行生成，也是可以的。像之前只需要3个小时生成的视频，那么现在呢，就可以为你缩减到只需要10分钟就能生成的视频了。对于这个 CFG 的参数来说，如果你将参数设置为1的话，比如说它生成的视频只需要6分钟就可以生成的视频动画，如果你参数设置为2的话，它所生成的时间将增加1倍，也就变为10分钟或者是12分钟。所以说，这个 CFG 的参数值严重影响到你生成视频的时间。这个模型也可以同样可以使用到之前所做的视频呢，为大家推荐的其他工作流当中去。只要使用这个模型，就能缩短你的生成时间。对于测试和实验来说，是非常节约你的时间的。那么之前我们平时是使用的是 MMSD V1.5 的 V2 的这个模型来生成视频的，它最大能生成的帧数呢，可以生成32帧。那么现在我们使用这个快速模型之后呢，我们就没有这个限制了，我们可以使用64也是可以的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分享呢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还在使用生成视频动画的模型的话，可以使用今天为大家推荐的 AnimeDev Lighting 这些模型，只需要最多使用8步的推理步骤就能够快速生成视频动画了。如果觉得今天的分享呢对你有所帮助，那么也请帮助我的视频呢增加一些平台的权重，帮我点击关注加3连。我们下期视频分享再见。如果你在使用它的工作流出现一个这样的一个问题，出现这样的错误提示，你可以使用这种方法，就是直接到你的 Convai UI 的自定义文件夹里面，找到 AnimeDev 扩展插件的文件夹，直接在终端里面呢输入 git pull， 就会将你的文件更新到最新版本，这样就可以解决掉这个错误问题了。使用这个快速模型的话，官方是推荐的使用的是这个尺寸576
乘以1024的尺寸。